村在这里稍事休息，搭月电公车前往仁庭登山口。11点10分抵达仁庭登山口。11点15分出发，永和登山会圆山队李德阳带队，到水上森林11点15分出发了，大概有71位，2部游览车，73加司机了73，好，11点15分出发了，今天天气不太好，但大家精神很好，加油加油加油！ 不要超过向导，除了摄影者以外。耶！
是休息一下，该搓的搓，该穿的穿，太阳出来了。点到达往陆区山的登山口，现在位置12点整。陆区山登山口在这边。陆区山登山口都是陡坡，绳子上去。来，我们欢迎你，我们起来欢迎你。来，我们欢迎你，我们起来欢迎你。让我们拍手欢呼迎接你，欢迎你到山上来，看你亲切又可爱，山花也都为你开。欢迎欢迎欢迎你，欢迎你到山上来，欢迎欢迎欢迎你，欢迎你到山上来。觉得还是素描，现在都已经长大了，打成现在这个样子。然后这边大家陆陆续续拿着半山上，然后看一下四周的风景。排队等候。要看在这边，你找一个路。一个鲜黄色的菇，配上这个鲜黄色的衣服，我们是一家人。树林中红红蓝蓝黄黄的彩色人群。
色的人。雨也停了，有点微弱的阳光，走在山林小径之中。好在。休息后，准备行囊，背包上肩，2点55分继续前进。 30分到陆基山主峰。对，3点10分在陆基山主峰。对，水漾森林从这边走。3年前的巨石反路，还在这里。下面要走到分叉点，前面从分叉点。 右边下山，不走原路回去。这边路标往水漾森林还有1.2小时。明天不往陆基山回去，往山林溪的方向。明天从这里走4.8小时。这边到水漾森林还有1.2小时。 1
这段路很特别。5点30分抵达水漾森林，我们的帐篷。 水漾森林在这里，玫瑰花儿朵朵开呀，玫瑰花儿朵朵美，玫瑰花儿像一人呀。 过了小溪才到对岸，对岸是谁呀？都先过来了。玫瑰花儿朵朵开，包明，玫瑰花儿上来朵朵美。这是我们的大帐篷。玫瑰花儿像一人呀，人儿还比花娇美。柠檬飘香处，水漾森林。 921大地震时候的堰塞湖，有山林沉到水里面，渐渐枯死，变成白木林，形成了现在的景观。水漾森林。 大家陆续到达。8点，6月14号，18点，这是我们住的帐篷。3年前，这景观白木林都已经从白的变枯了，但是再过若干年，全部都枯死了，躺在水里，水漾森林就没有了。
会到了。丰盛的晚餐，好热闹的地点，好热。你喝一杯好不好？我倒给你。不要我的杯，不要。不要宰了，我不来给你，那不了，咱们又一个出来了。各个套房，水漾森林帐篷大饭店的套房。对啊，水漾森林帐篷大饭店的套房就是这个样子。这个套房，哇，最好。6月15号早上6点钟，水漾森林早晨6点钟。
阿吉来段乐个乐个木啊噜啊噜，巴西盖米达那一个乌马山，乌努米马干那了伊拉达吉拉拉盖，乌努米马干那了伊拉达吉拉拉盖，阿吉来段乐个乐个木啊噜啊噜。好，希望好，开始前进。来，开始了，开始了。馒头、稀饭、小菜。好，向导，8点钟开始出发。出发了，8点整。离开水漾森林，先过个小溪。
又是一个陡坡，大家慢慢的下去，路段赛车。10点10分。